这篇文章是商老师早年写的，如今居然被拿出来大肆宣扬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有人刻意为之。我觉得被盯上的不是商先生，而应该是你。哼，好你个青荣策，好你个商手，竟敢在我孙家的地盘上撒野。咱是那女儿啊，商老头，你今日怎么没有钓鱼啊？商老头，